天看起来好黄哦。算了，就这样吧。熊熊午安 ，Hello 萝莉狼午安，大家有没有睡饱啊？昨天直播到11:30，九蛋忘了改昵称，那就不要改了。桃花哥午安，大家有没有睡饱？睡觉前看到 Mina， 睡醒又是 Mina。我们相隔12小时又见面了，富伟哥午安，大家要睡饱饱哦，睡饱饱，吃饱饱。人好午安 ，Hello 一凯午安 ，Mina 看起来没睡饱，哪有，我有睡饱，我睡很饱哎，今天10点就起床，好像说自己很早起床一样，10点好像也蛮晚的。Hello 企鹅午安。汉汉午安，我喜欢这个特效。大家午安，嗨里午安，牙妹午安，哈喽艾文午安。谢谢阿卡的新之冠，想着 Mina 睡觉，有没有梦到 Mina？ 觉得我应该醒着吧，我现在醒着，不是在做梦吧？昨天过得太开心了，我还以为我在做梦。塑胶玩 ，Hello 果篮我玩，奶冻卷午安。还不是幻觉，昨天超开心的，好像在做梦一样，感觉一天过了3次的生日，会不会老了3岁啊？而且昨天吃了3个蛋糕，吃了3个蛋糕，许了6个愿望，会不会太多？这样我是不是就老了3岁？老3岁也9岁而已，9岁的 Mina 是在小学3年级，哎，对，9岁是小三的时候，小三的 Mina 也是很，应该也是呆呆的吧。Hello 文凯午安，小凤仔午安。老3岁不是八吗？九啦 ，Mina 的数学很好哎、欸，可以看小时候的之一吗？小时候，我们家现在没有我小时候的照片，我小时候的相册都在澳门的家。耶、yeah, ，谢谢哈里，谢谢哈里的祝福。浩伟午安，大家今天午餐要吃什么呢？ Mina 昨天又买到了买3送1的面包，而且这次我已经知道买3送1是4个，我就自己去拿4个，没有等店员提醒我，看来果然是长大了呢，数学变好了，谁在那边给我5+3=9的哈？我的数学都变好了，谢谢空空的掌声鼓励。这次有布丁了吗？我这次没有买布丁面包哎、欸，因为其实那家店的布丁面包我觉得还好，不是我很喜欢的那种，我就买了其他种。我买了冰火菠萝油跟牛角面包。所以我还有上次那个香蒜面包，我觉得很好吃，所以我又买了。可是我想说直播要吃不一样的东西，所以我刚刚就在想要吃牛角面包还是冰火菠萝油，因为很难决定，所以
想说给粉丝决定好了。谢谢萝莉狼的剪刀 ，Hello 聘聘。哎，我觉得今天我的荧幕好像脏脏的哎，我的荧幕是不是脏脏的？擦一下，有吗？有变清楚吗？刚刚感觉雾雾的。冰火菠萝油是不是要烤过比较好吃？要吗？它是昨天没有马上吃的话，就要冰到冰箱。但是我不知道我现在要吃的话要烤过吗？冰火菠萝油是香港的东西，对不对？萝莉狼会把它，就是如果我冰在冰箱，我直接吃会中间冰冰，还是我要烤一下下，让上面脆脆的比较好？爱上，空你鸡蛙，烤过比较好吃哦，但是不能烤太久，不然中间就不冰了。萝莉狼怕胖，萝莉狼有什么好怕胖的？你又不是企鹅，哎，企鹅有在吗？不在。Hello Danny， 我好一弯，直接吃冰的好像还可以。昨天刚买的，昨天晚上刚买，应该蛮新鲜的吧。企鹅不喜欢这种留言，企鹅不想留言。Hello， 啪啪来吃午安。那我去拿冰火菠萝油，还是我先吃一口看好不好吃？如果觉得不好吃，再拿去烤。那个冰火菠萝油，我上次也有买过，我之前有买过，然后我觉得很好吃。可是我那天是买回家当天就吃了，所以没有，就是没有冰在冰箱的这个问题。谢谢季风亮的向日葵还有米酒幸运草，谢谢黑雕手牵午安。我不知道冰过之后会不会就不那么好吃了，我觉得当天吃超级无敌好吃的，它那个中间那个奶油哇超级罪恶的，好好吃。先把奶油拿出来，拿不出来啊，它都夹在里面了。那我烤一下，烤个一两分钟就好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融化，米娜都要融化了啦，因为太好吃了，好吃到要融化了。多肉多肉，企鹅生气了吗？企鹅不要生气嘛，企鹅，企鹅，企鹅，我知道企鹅长怎样了。我不会把你搞混了，因为我已经长大了，我已经数学变好。跟数学有关吗？七二十四，我知道七二十四，我知道买三送一是四个，我知道企鹅跟羊姐长不一样。谢谢萝莉狼。青儿不要生气，洛克午安，谢谢真正的掌声鼓励。会教你数学吗？怎么办？我的数学也不好。昨天吃了多少块蛋糕？昨天吃了三块蛋糕，两块巧克力的，一块草莓的。谢谢洛克的向日葵。那我去拿我的冰火菠萝油。冰火菠萝油的广东话怎么讲？冰佛菠萝油是不是啊？有没有标准啊？我没有用广东话讲过，我听得懂，那我真的不太会讲。冰佛包喽，冰佛火怎么讲？火太难。狼哥要怎么教？狼哥要怎么教？要打字很难哎。冰佛佛冰啊，冰的发音冰，我不知道冰要怎么讲哎，因为很冷，不是都讲好冻吗？好冰要怎么讲？冰崩崩吗？龙崩。
龙龙门里偷偷高声五八幺，你那是奔呢、欸？冰帮帮是帮吗？帮佛，我要逃离这里，我要去拿我的冰火菠萝摇，我不会讲冰火乒乓。冰，我要去拿了，拜拜。大家好，我回来了，我翻来了，跑走了。过了24岁还是很奇怪，哪有啊？啊？太难了，萝莉兰可能要录音给我。冰，我不会，算了，还是我下播结束去问我爸爸。谢谢阿妮的 kiss 啾啾。哎，怎么办？我的菠萝有压到，有点压扁了，应该还好吧？有点压到了，那我稍微烤一下，看它会不会。会不会那个什么砰起来砰砰。谢谢超哥的生日蜡烛，完全是小孩子啊，哪有啊？谁说大人不可以吃冰火菠萝的？谢谢富伟哥的生日蜡烛，要先念咒语。为什么？哦，你说念让他复活的咒语吗？让我先去烤它哦，你们先看它烤之前有点扁，看看它烤了会不会蓬回来，应该是不会。哎，只能烤一下下。我有没有曝光哈、啊、Hello 陈武安，唐纳森叔叔午安，阿 F 大午安，好像你很少来看我直播，在香港机场冲是为了吃冰火菠萝，其实台湾现在都有啊，机场不是就有卖那个港式的就有卖吗？谢谢小千，啊，你不是那个 F 啊，你是常常来留言的 F 对吗？不是画画的 F 是吗？刚刚看到后面的 Mina， 什么？后面的 Mina 被他曝光了，我要保护当事主，帮他打马赛克，是不是来不及了？谢谢命的布，小七也有冰火菠萝，有小七很厉害啊，台湾的 seven 超厉害，什么都有卖。Mina 保护 Mina。Mina 也可以保护米粉哦，因为 Mina 长大了，我可以保护你们。Mina 早上是不是刻了什么？哦，我今天早上吃了一个三明治，也是买三送一的，总共4个。然后我今天吃了三明治，那个三明治是奶奶推荐的，她每次去那家面包店都会买她的三明治，超级 QQ， 超级好吃。小七是米粉的好伙伴嘛？嗯 ，Mina 长大得了吗？可以呀、啊，我已经长大了哦。可是我今天穿的好像没有很成熟，对吗？因为穿，我以前很喜欢穿吊带，现在也蛮喜欢，因为吊带很方便，就是。像以前上课的时候，就是要懒得想要穿什么，所以就穿一件 T 恤，就里面的 T 恤换，然后外面就是吊带裤，就不用想。然后因为最近天气太热，所以我就常常绑双马尾，因为我现在头发太短了，不太能够绑什么马尾啊，还是包包头之类，现在太短了。Mina 不可以长大。
米娜长大萝莉狼就不喜欢我了，因为萝莉狼只喜欢萝莉。啊，今天20岁的感觉，怎么突然年轻了4岁？偷穿姐姐的衣服就很像长大，不像偷穿大人的衣服就可以长大，那我要多穿哦。穿吊带会一直掉，还好，哎，好了哎，我要趁热吃我的菠萝油，而且好香哦，闻到那个浓浓的奶油味。我要去拿了，可是应该很烫吧？嗯，没关系，我应该可以练个铁砂掌。那我要去拿了，好香哦，我都饿死了。偷穿就表示是小孩子，大家等我买新衣服嘛，我还没有买新衣服。菠萝油，我来了耶！胖啊，我想想，看看我的奶油融化了，它融化了呀！这样子都不是冰火菠萝油啊。几分钟，2分钟已经融完了，怎么办？不冰，没有冰火菠萝油了。哈？中途喵喵刚刚有说吃冰的比较好，哎，刚刚我就看到很多人说要烤蛙，我就烤了，我不早讲，再冰回去，嗯？奶油，可是奶油它是夹住拿不出来啊。可是它夹好了就没办法把奶油拿出来嘛，应该是冰的嘛，应该吧，不知道哎，看看。哎，有啦，里面有奶油哎，还没融化的，看得到吗？你们看，有看到吗？应该还是有冰的，那我要吃了哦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展示我的冰火菠萝油，应该里面是冰的，因为烤那么快，应该里面不会热。嗯。那我要吃了，海豆いただきます。嗯，好香哦，我看奶油。小孩子才会掉碎碎。哎，我突然想到，就是最近夏天嘛，不是天气很热，都会喜欢吃冰吗？但是去外面买那种刨冰都太大一碗了，一个人吃会有点太多嘛。
然后通常就会跟朋友一起吃，然后上次我也是跟我的朋友一起去吃刨冰，然后放在中间，然后结果吃到快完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我的桌上就是很多一滴一滴的水，就是因为碗在中间，那我拿到我嘴巴里的途中就会滴很多，然后我的桌上都是水，然后结果发现我同学桌上是干的欸，然后我超惊讶的，就是为什么不会滴下去啊？就是中间有一段路欸，不是口水啊，就是你那个汤匙，你这样子拿到你嘴巴的时候，它就会先滴下来啊。那我整个桌上滴的都是，然后我同学桌上是干的，我就很惊讶，我就想说啊，怎么会这样？难道是因为我是小朋友，所以才会滴东西吗？底要刮一下，一段路上过个整个马路吗？我不知道啊，因为我就很惊讶，我想问怎么会这样？就是明明我跟我同学不过差两个月而已，怎么会这样？然后我就很着急，赶快拿卫生纸，然后很用力的擦，我就怎么会？我这不是小孩，怎么会滴在桌子上？然后我在那边擦的很用力，然后那个店员，店老板就店员经过，他就说：“啊，你不用擦的那么用力，没关系啦。”然后我就觉得，哎，超丢脸的，被发现我滴很多了啦，还被店员看到说：“啊，你不用擦那么干净，没关系。”因为其实他等一下应该会拿抹布来擦，超丢脸的。我跟七七才差两个礼拜，比较震惊吧。我也觉得蛮震惊的，怎么会这样子？我要赶快吃中间的那个冰奶油的部分。嗯，好好吃啊！它是羊熊的心之冠。最尴尬就是被发现。量很高，但是就是好吃。小朋友，哎，你们不会滴吗？你们吃冰不会滴吗？多少会吧。谢谢中和喵喵新之冠。朋友有笑我吗？我朋友习惯了。那个朋友就是我的摄影师朋友，我们那天去拍照，所以不久后又有桌布系列可以跟大家分享了。我朋友他就是，我想要卫生纸了，没有卫生纸。我朋友就是把我当小朋友，你们知道吗？那种爸爸妈妈在帮小朋友记录生活的时候，就会这样拍照，然后就哇，好可爱哦。站在那里，哇，可爱哟！就是这样，我朋友就是这样子。原来他是把我当小朋友，但是我，好吧，其实我的个性好像从以前就是怎么讲，有点呛呛有吗？波波是什么意思？哦，爸爸、哦，那也是妈妈吧？人家是女孩子。你们拍冰奶会这样有吗？哎、欸，好好吃！我觉得这家店菠萝很好吃哎，下次也可以单买它的菠萝。菠萝好像一个是20，好像是20块钱，这个28块钱有多奶油跟起司。那我还是买这个好了，嘿嘿。他的职业不是帮小孩拍照吗？不是，
其实我那个朋友他是比较喜欢拍风景照的，就是大自然，我也很喜欢大自然。他有丹麦菠萝吗？有啊，我朋友叫芝士吗？对啊，以后就叫我朋友芝士好了。哦，我是说其实，哦，笑死我，不是笑死我，吓死我！我想要拿卫生纸。妮娜是小樱，对啊，会变魔法，小樱会变魔法吧？嗯，反正我吃完再去拿卫生纸好了。他身上都是碎碎，我如果站起来的话会掉在地上。我的吊带裙其实是那个围兜兜，上面都是我的面包屑。我的法杖，我的法杖是尖尖梅，尖尖梅是我的法杖。哎，拿起来感觉很有气势，嘿，超大只。我是不是嘴巴很多碎碎？我单手拿不起来，我可以。身为一个贝斯手，怎么可能没办法单手拿贝斯？我可以。
夏日约会的瓶子，很漂亮的玻璃瓶。然后我们家有蜂蜜，我把它加进去，不觉得颜色很漂亮吗？我把它冰在冰箱里面。那天绿茶，我是喝绿茶，我喝完之后，然后装蜂蜜水。怎么24岁越来越像小孩？有吗？一定是误会。成员的都绿茶，没有啦，不一定是自己选的，可是因为都是无糖的。我觉得无糖红茶很怪，因为一般都是无糖绿，然后红茶都是有甜的，所以我觉得我没有喝过无糖红茶，感觉怪怪的。粉丝都是红茶哦。打不开。你们拿的很甜，真的假的？对啊，成员是自己选要红茶还是绿茶，我只是觉得红茶喝无糖的很怪，所以选绿茶。哈，你们都很甜，怎么那么好？可是其实我回家的时候自己加糖，因为我觉得无糖的茶，是不是小朋友不喜欢没有甜的？小朋友都喝很甜。哎，那我回家自己加糖，然后才喝完。我喜欢喝甜的嘛，不然就是要加料。如果有加什么，比如说那个什么四季春加蒸波野，就是它有加珍珠或野果什么，我就可以喝无糖的茶。可是如果就没有的话，我就不太喜欢。我不太喝咖啡，对啊，而且特别是那种黑咖啡很苦欸，我不行。我要喝柠檬，不是柠檬水，蜂蜜水。我怎么讲到蜂蜜就会想要讲柠檬？难道是因为人生短短几个秋？我要喝了。我不知道会不会太甜欸，我还没试过。刚刚好，没有很甜，没有很甜。哈，空空的瓶子摔破了，那瓶子好漂亮。好舒服，夏天就是要喝这种冰冰的。要醉了吗？喝蜂蜜水有什么好醉？没醉，怎么可能醉？之前浪 life 有蜂蜜柠檬水可以烧哦，对啊，我记得。摔破一个，还有一个，所以粉丝一人两罐呢，两瓶吗？那么好。人都喝无糖的，那小千也是喝无糖的吗？可是啊，可是喝豆浆，我喜欢喝无糖的，这样子算是大人吗？谢谢米酒向日葵，珍珠跟野果会让茶变甜，对啊，所以如果茶没有加那些什么珍珠野果无糖，我就觉得不喜欢喝。某些方面 Mina 比较偏老人，老人不是很喜欢喝茶吗？可是那是绿茶，红茶绿茶就是会有一个苦涩味啊，我觉得喝无糖怪怪的。可是如果是那种什么菊花茶还是什么，就其他还有什么种类的茶，我就可以喝无糖。因为在喝那种港式饮茶的时候都会配茶，一定都是无糖的。
茶也可以喝无糖的。而且去外面吃饭，有的店会有那种免费的茶，就最常会出现就是红茶跟麦茶，因为很便宜。好好喝哦。对，可是缺点是这盖子有点难打开。其实那时候是子萱帮我开的，怎么办？我的男友力有点不足，应该是我要帮子萱开的，结果反过来。好大啦！哎，这个颜色看起来是不是很像啤酒？像碧乳的颜色。哎呀，这个颜色摆在脸旁边，看起来变黄哎。萝莉郎都是喝无糖茶，不是听说喝无糖茶可以减肥吗？人生太苦了，绿茶红茶都不苦了。人生到底有多苦？我的脸没有红哦，因为我今天没有画腮红，有泡泡才像。啊，那是不是要摇一下？等一下哦。不行啊，那还是没有泡泡。哎，有吗？好像有一点。有吗？有看到吗？这样够吗？还是再摇一下？shake， 好像要等他一下，因为有一点点泡泡。你拿下来要喝酒了，这是啤酒，不是蜂蜜水哦。我醉了，这里是哪里？可是摇了之后变更甜更好喝了，因为它好像原本有一些蜂蜜沉在底下，摇了之后变得比较就是均匀了，就比较甜，好喝哎！你看很多气泡，是不是像酒啊？一口醉可是我不真的不能喝啤酒我觉得啤酒好苦哦。我有喝过一口，我觉得好苦，我不行，我真的不行。为什么大人喜欢喝啤酒啊？微醺糖，对啊，你看我脸都红了。玩命安安，玩命安安，谢谢心颖，可以喝18天，什么18天？啤酒可以杀体内的细菌，是吗？如果真的杀体内细菌，那为什么很多大人有啤酒肚啊？是把变瘦的细菌都杀死了，是不是？然后肚子就一直变大。大人的苦涩滋味，大人好奇怪哦。日本的啤酒比较不会苦，不知道，我没有喝过。可尔必斯酒没有听过可是可尔必斯好喝，我喜欢可尔必斯冰沙。谢谢塔皮塔罗的 love。综合喵喵也不喜欢喝酒，那综合喵喵是好爸爸耶，我爸爸也不太喝酒。难怪可以当爸爸。可尔必斯酒不会苦，感觉就是饮料都和喵喵结婚了，可是不知道妈妈是谁。中喵的孩子多大了？最大的应该是夏尔，27岁。中喵爸爸带你们去吃 Mina 开的店，哇！
爸爸真的是好爸爸。哎呦，我是不是说错话了？不知道妈妈是谁，这是爸爸的秘密。关于家里的妈妈是谁，或许只有爸爸本人才知道了。讲的像悬案的那个 ending 有没有？路人可能知道，问隔壁喊喊。谢谢坤坤的向日葵。隔壁叔叔会知道吗？搞不好会知道哦。你们看那种悬案，你找了整个家里，你都找不到谁是凶手，可是也许知情的就是隔壁邻居了，也说不定。你有没有看过吗？那个楼梯悬案啊，楼梯悬案就是邻居，哎，就那个邻居去过的地方就会死掉人，好可怕哦！跟柯南有什么不一样？柯南也是去的地方就会发生命案，好可怕。Hello Satan， 午安。萝莉男也有在看哦，谢谢中喵的口罩。哎，浩浩来了，浩浩晚安，晚安，午安啦，午安。谢谢 Satan 的口罩。给脚踏车灌气，然后爆胎，是不是灌太多了？有时候灌太满就很容易爆胎，楼梯的那个，对，楼梯悬案可怕耶，想不通。孙雷，孙雷，啊 ，Hello， 阿贵仔。谢谢孙雷。啊，我是不是喝太多啤酒了，所以卡痰了？好了，其实是蜂蜜水，蜂蜜水可能太甜了，有点卡痰。没事，那只好再喝一下了。Hello。水不是开嗓用的吗？不知道哎，还是我喝太甜了，明明就是想喝，嘿嘿嘿，被发现了。话剧社演技又哪有啊？喝甜的会生痰吧？不然就是这个蜂蜜不是很好的蜂蜜，很好的蜂蜜。应该是那种很小一罐，很贵。Hello， 小猪耳朵，宝宝晚不是晚安？我怎么看到有一些人都会想要叫晚安？米娜昨天有没有做好梦？我以为我现在也还在做梦，哎，太开心了。Hello， 馒头。昨天生日过得太开心了，到现在还觉得像在做梦一样。谢谢 Satan 的枫叶，真的醉了，果然不能大白天喝酒。哎，我没醉，原来在梦游，梦游乱讲话也是很正常的嘛。梦游讲的话都不会记得。昨天有练习，真的太好了，真的好喜欢 Daisy 的在家。美国时间还是 Mina 的生日，那我生日自己自动延长是不是？人家都是，哎，为什么突然变暗？
自己自动延长生日变48小时。涂个护唇膏，大家知道？哎，但我有跟大家介绍过这个护唇膏吗？你们一定想说 ，Mina， 因为女生到底有多少支唇膏？男生一定很纳闷，如果女生的化妆包里要那么多支唇膏、口红，这支是蜜桃口味的，蜜桃口味的很香，蜜桃唇，它的味道很甜。然后上次之前啊，刚买的时候就跟奶奶介绍。说这个是蜜桃口味的护唇膏，然后奶奶马上就真的吗？然后她就舌头舔，然后她就说，这没有蜜桃味，你骗我！我奶奶是不是智商有问题？智商有问题？谁叫她吃了？谁叫她吃了？这个蜜桃味是闻起来是蜜桃味，没有人叫她吃呢。不是、啊，他唇膏一舔，然后他说还要哭。唇膏本来就不能吃，好不好？一定是被 Mina 影响。没有，我才不会做这种事情。我快笑死！男生游戏永远少一片一样，是这样吗？哈？浩浩那么快就要走了，浩浩辛苦了，拜拜。唇膏跟口红都是食物，不要乱吃啊，那都是化学成分。都说闻起来了还用舔的，没有，我没有跟奶奶说闻起来，就说哦，这是蜜桃口味的，然后他就拿去吃了。Hello， 勇哥，午安。会研究洗发精是什么口味？洗发精有什么好研究？可是洗发精又不能吃。昨天看到羽喵的口红收藏数量有吓到，羽喵的口红有多少支啊？其实我没有很多支哎、欸，我就还是我下次来算一下，应该也是有十支啦。但是都是应该有五支，哎，没有护唇膏，透明的护唇膏算吗？护唇膏我应该就有四支，可以来个整理介绍直播，粉丝应该男生不怎么擦口红，应该不知道我在干嘛。多的可能超过20，没有很多支也才20支，我也不知道有多少支哎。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没有很多，我的化妆品不算多的。护唇膏，我每天睡觉前都会擦透明的护唇膏，因为之前上节目的时候发，就是得到一个消息，就是原来。全身上下皱纹最多的地方是嘴唇，然后我就有点震惊，觉得哦，我都疏于保养，所以它皱纹才那么多。Mina 美妆台应该没有人要看吧？想要看一只仓鼠化妆啊？化完还是只仓鼠啊？你们认真想看吗？但口红会需要很多，就是随心情吧。就像我常常出门的时候，我很难决定要擦哪一支唇膏，然后就会全部都带着，然后就要背一个很大的包包。小千想学鼻影，鼻影
男生要画鼻影吗？如果是摇滚的那种叫什么视觉系，可能，可是视觉系画的又更厉害了。我连烟熏妆都不会画，我这样是不是称不上是一个摇滚甜心？我化妆底妆不要问我啦，因为我现在都没有化底妆，我现在我只有画眼睛而已，眼睛跟眉毛。鼻子想要看起来小一点，那修图吧。修图不是可以修这种很瘦。小千是女生，米娜是男的。如果照头发长度的话，好像是哦。照片没有插导线会发现吗？我不知道哎，可是你都跟我说了。小千很瘦，真的，小千看起来太瘦了。粉丝都每次都看到米娜都说我太瘦了，但是粉丝也很瘦啊，你们要多吃一点好吗？学眼妆这样就看得出来差别，原来是为了看得出米娜的差别。不然哪天米娜问说，我今天有没有哪里不一样？然后粉丝说，都看不出来，我觉得都长得一样，老鼠啊。大家今天有没有想听什么歌啊？好像很久没有唱歌。尽力尽力，午安。又要挑战台语歌？没有，今天不想唱台语，我们可以唱中文嘛？我的台语太破了。谢谢太空的 love， 下属人什么？结果现在看我的 YouTube 搜寻历史，都是一堆很旧的歌。谢谢憨憨，让我留在你身边，让我留在你身边。我知道是陈奕迅的，以前没有玩过这首歌，但我要找女版的唱。好啊，我要找女版的唱，这首很好听。哎，这首歌好好听哦，是周杰伦的新歌吗？好听哎，等一下再来继续听，我觉得蛮好听的，我们来唱唱歌。看一下有没有歌词哦。我想要留在你们身边。对，乐团的时候我有玩过，但我没有唱，我就是弹贝斯而已。啊，他突然就开始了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Hello， 来富，午安。我从来不说话。因为我害怕没有人回答，我从来不挣扎，因为我知道这世界太大，太多时间浪费，太多事要面对，太多已无所谓，太多纷扰是非，太多难辨真伪，在你身边是谁？我唱错了耶。最渺小的我，有大大的梦，时间向前走，一定只有路口，没有尽头，纷纷扰扰这个世界，所有的了解。只要让我留在你身边，最渺小的我，有大大的梦，我愿意安静的活在每个有你的角落。如果生活还有什么
好 free 哦，跟我听的版本有点不一样。再试一次。从来不说话，因为我害怕没有人回答。我从来不挣扎，因为我知道这世界太大。张先生，拜拜。太多时间浪费，太多事要面对，太多已无所谓，太多难辨真伪，太多纷扰是非，在你身边是谁？最渺小的我，有大胆。哎，怎么不同段？现实如果对你不公，别计较太多，走吧。暴风雨后的彩虹，也许会落空，也许会不懂，也许这庸庸碌碌的黑白世界你不懂。生命中所有的入口，绝不是尽头，别怕。让我留在你身边，都陪你度过。这个太 free 了，有点难跟哎。那文慧茹唱歌真的好好听哦，喜欢这种有 power 的声音。我可能唱不太出来。谢谢 Ben 的音源吧，他前面好低哦。谢谢阿奇拉还有夏娥。哈哈，第一次听女 key 哦。这版本我还蛮喜欢的，但我好像第一次唱。谢谢太空林果是整数仔，怎么跟我一样啊？我也是整数仔耶。哦，我之前有唱过文慧茹的，但是唱飘向北方，好听啊，喜欢喜欢。夏儿要先去午休了，夏儿拜拜。今天大家应该都很累了，那我们就开到一点吧，我们今天开到一点，因为才刚，大家昨天都很晚，应该也都很晚睡。Mina 有睡饱吗？我觉得我可以再睡一下，但也可能不会睡，因为我昨天也蛮晚睡的，就在看大家的生日祝福啊，很开心。生日是不是就是要熬夜啊？今天开到一点好了。Hello， 唐午安。每天都很晚睡，我哪有很晚睡啊？威露要先去工作了，好哦，威露，拜拜。昨天看到好晚的感觉。哦，对啊，还有你们的那个生日卡片啊，我也都看完了。我是在夏日约会的前一天把它看完了，就是对我来说好像是一种工作嘛，因为我想说这样子跟大家就是比较有话题可以聊，所以我就夏日约会前一天，然后把我的卡片全部拿出来，然后还拿，就是大家记得吗？我就是看卡片会有个习惯，我会拿荧光笔把你们的重点的话画下来，然后最后再在那个卡片的封面。写我回你们的话，虽然你们看不到，那我一直有，对，我一直有这个习惯。结果你没有去，对啊，我全部卡片我看完回完，结果哦，好，因为夏日约会的名额太少了啦，有点小可惜，不过没关系。哈，字那么丑还回你们？哎，不会啊，而且爸爸是第一次写卡片，有点感动。然后昨天也是觉得大家的生日祝福嘛，就想在睡觉前把它看完。没关系，我的回应在心底，在我心里。打字版本的要不要说一下？什么打字版本？这爱不落幕，光的心事的国度。知道会画重点，但没想到会写回复。哎，我之前没有说过吗？我会啊，
我会回信哎，好无聊，明明就不能回，你们又不知道我回什么，那就自己看嘛。谢谢心仪，这是为了方便我，就是以后再看信比较快，知道吗？就是粉丝写的信我想留着，可是比如说我心情很低潮的时候，就把粉丝的信拿出来看一看。那如果有画重点跟写一下大意，我就可以，比如说任选一封我想看的信来看，这样子就不用就从头到尾看一次，这样很累。谢谢阿基雷比的玫瑰，为我写诗。谢谢阿基雷比的玫瑰。会不会被挑错字？哎、欸，可是这不是我要，不是我要说。我觉得大家的错字蛮多的，可是我没有挑错字啦。我觉得大概心意到就好，我不会那么苛刻，不会拿红笔圈起来。可是真的有努力写对字，爸爸好像没什么错字，但有一些人很多错字。谢谢综合喵喵，太久没有写字了。几分？我没有要帮粉丝打分数啊！卡片这种事情最重要的是心意啊，打分数就太苛刻了吧？综合喵喵不太可能写错字，不知道哎、欸，有点忘记了。不要现在开始大家质疑有没有写错字，一个字扣0.5分是改作文的老师啊，改考卷。没有，大家不要太在意错字。我没有，我会回信，但是我不会去挑你们的错字啊。大家不要担心。好，那我来念一下今天的排名吧。要不要罚写？太严格了啦。封面写的扣几分是不是？好好笑，这是有强迫症的偶像吧？这是志向其实是当老师，然后不小心当成偶像的强迫症吧？没有满分的都推荐重写，这样以后就没有粉丝要写信给 Mina 了啦！不要这样啦，不要不要，我不要做这种事情。回家还要家长签名，太难了。封面把错字都挑出来，我觉得有一些比较，就是比如说有一些小错误，我就觉得还好了。是有一些错误是有点，我不知道怎么讲哎，就是比如说有卷舌跟没卷舌完全不一样的字被写错的那种。我都在，其实我觉得这好像是不是要跟粉丝讲一下比较好，不然他就不知道自己错。写写也忘了写什么，但粉丝的错字有点多，我没有办法一一告诉你们谁写错什么啦。但是我只能跟大家说，心意最重要，真的不要太在意错字，看得懂就好了。好，我来念一下今天的排名吧。今天的第13名是命是，刚指甲不小心碰戳到下巴有点痛。今天的第13名是命，谢谢命。12名是茄子，谢谢茄子。第11名是富伟哥，谢谢富伟哥。第10名是汉汉，谢谢汉汉。哈哈，头贴什么啊？可爱。第9名是夏娥，谢谢夏娥。第8名是太空，谢谢太空。第7名是综合喵喵，谢谢综合喵喵。第6名是熊熊，谢谢熊熊。第5名是星莹，谢谢星莹。第4名是阿奇拉，谢谢阿奇拉。第3名是想睡觉，谢谢想睡觉。第2名是小千，谢谢小千。第1名是萝莉狼，谢谢萝莉狼。萝莉狼最近核爆大失血了啦，昨天都喷了火箭了。
谢谢萝莉郎，大家都对辛苦了，这两天辛苦了，还有明天，明天十二点再陪我吃一餐，还是我明天再吃牛角啊？大家明天中午再一起吃饭吧。有回家功课吗？没有，我不是喜欢出回家作业给同学的老师。结果今天还是没有把猜拳猜完，以为是牛角烧肉，为什么是牛角烧肉？什么老师做出作业你们也不会做？萝莉郎叛逆，这样不行哦，扣分。牛角等一下会不会变下午茶？如果变下午茶，明天就吃别的喽。我还有香蒜面包，很开心，谢谢大家。那大家明天见喽，午安，拜拜。很贵的面包店，不是很贵面包店，很贵的面包店它不会。他不会买三送一，不会促销，都会卖完。但这家也蛮好吃的。那大家明天见咯，拜拜。Kilo 拜拜，玉超拜拜，坤坤拜拜，小千晚安，是咱要睡了。新鲜柠檬拜拜，大家拜拜咯，孝贤拜拜，憨憨拜拜， Charles 拜拜， Satan 拜拜，果然哦拜拜，大家拜拜咯。